这首聚光恩师的慈训调剂专属天时，也是在今年年初正月初四的班程当中老师道坛所批的。我彻底改变，不再做伪装，也不再惯坏那负面的思想，日用寻常德养，清净无为善良，绝不感情用事碰撞受伤。一种表白，专属的天使，上天专属的天使，我们明白了自己的使命因缘，要彻底的改变，不要再虚伪包装了，也不要再继续惯坏自己，任随那负面的思想去扩大，应当要化解。在日用寻常当中涵养内德，清净无为，恢复善良的本性，不要再任随感情去用事了，这样很容易碰撞受伤了。命运已空掌，酸甜苦辣尝，也总是行为有规矩坦荡荡。我们自己的命运已经能够自己掌握好的，在人生过程当中的酸甜苦辣滋味都片尝，也总是能够在行为当中守规矩坦荡荡，散发佛的慈光，笑容洋溢脸庞，心能明见佛原来在前方。当我们恢复本性的自然的时候，就自然散发自信佛的慈悲光芒，那一种弥勒的笑脸洋溢在脸庞，笑容洋溢在脸庞啊，我们的心能够光明照见，原来佛就在前方啊，佛并不远，佛就在自身啊。拥有柔和态度，性情更开朗，我是上天专属天使，用心做导航，原来我们本性这样的柔美和谐，我们都拥有柔和的态度，越是能够调柔，性情就越加的开朗开阔爽朗。我认明白，我们奉天命而来治理世间，都是上天专属的天使，用这一颗良心，用这一颗真心来做生命的导航，没有多的念想，佛在我心上，醒觉之后处处徜徉，我无求还实现大同理想，没有什么杂思妄念啦，佛在心中啦，佛就在我心中，我自心就是佛。醒觉之后呢，非常的潇洒，处处徜徉，逍遥自在啊，无求，没有什么私欲的追求啦，无欲无求乐自如，只有一份的理想要去实现，就是大同世界的理想。神佛的力量传递着希望，我稳重端庄，光明正向思想，每走过的地方散发佛的磁场，如佛慈言绽放万丈佛光。诸天仙佛神佛的力量在传递着生命的希望，我们承接着稳重端庄光明正向的思想，不论走到哪里，散发这种佛的磁场，这种觉悟的磁场，觉者的磁场，有如佛一样的慈悲容颜，绽放出万丈的佛光，没有谁能将我取代那光芒，我是上天专属天使，用心做导航，每一个人都圆满具足，没有谁能够替代我们那自信的佛光。我们明白我们自己就是上天专属的天使，用这一颗真心佛心良心做生命的导航，没有多的念想，佛在我心上，醒觉之后处处徜徉，我无求还实现大同理想。好，这重复了，要不是因为道，我还沉醉在梦乡，难躲那无常，不断生死流浪，非常感恩啊！如果不是因为求了宝贵的大道，
我们呢还沉醉在这个红尘的梦乡里啊，那沉醉在里面，迷在红尘里，那也难躲无常的到来啊，那就不断的生死流浪，好可怜啊。没有谁能将我取代那光芒，我是上天专属天使，用心做导航，没有多的念想，佛在我心上，醒觉之后处处徜徉，我无求还实现大同理想。多美的一首圣训啊，多好的一首歌，认清自己都是上天专属的天使，奉天命来治理世间，立命而来了命而归，立愿而来了愿而归，标记专属天使。我彻底改变，不再做伪装，也不再关怀那负面的思想，日用寻常的样，清净无畏善良，绝不甘心用死碰撞受伤。命运已空藏，酸甜苦辣尝，也总是行为有规矩坦荡荡，散发佛的慈光，笑容洋溢脸庞，心能明见佛原来在前方，拥有柔和态度，心情更开朗，我是上天专属天使，用心做导航，没有多的念想，佛在我心上，醒觉之后处处徜徉，我无求还实现大同理想，神佛的力量传递着希望，我稳重端庄，光明正向思想，没走过的地方散发佛的磁场，如佛慈眼绽放万丈佛光，没有谁能将我取代那光芒，我是上天专属天使，用心做导航，没有多的念想，佛在我心上，醒觉之后处处徜徉，我无求还实现大同理想，要不是因为大，我还沉醉在梦乡，难躲那无常，不断生死流浪，没有谁能将我取代那光芒，我是上天专属天使，用心做导航，没有多的念想，佛在我心上，醒觉之后处处徜徉，我无求还实现大同理想。